人口增加加上极端气候，为了要解决地球粮食欠缺的问题，联合国农粮组织伫咧2013年就提出鼓励民众食糖，是因为糖有蛋白质，营养够丰富，成本低，污染少。家己搭口的自然教育中心就用这个主题举办课程。螃蟹用火小可整一个，或者是直接参与去旁边的面糊厂内底摕来蒸。林业保育署家己分属的搭口自然教育中心，用食糖做主题举办课程，互民众感觉真新鲜。在制作的时候，把那个蜂蛹混到那个松饼的那个浆里面。那混进去之后，其实一般就是看它里面也是基本上看不到什么蜂蛹的形状，所以吃起来就是比一般的松饼还要有更多的蛋白质。我感觉对我来讲，我嘛唔捌接触过。我感觉这是一个对我来讲是一个做新鲜的经验。上课的老师表示，联合国牛农组织2013年捌提出报告，鼓励食糖，因为糖有丰富的营养，有真侪优点，成本低，污染少，佫会当解决欠粮食的危机。我们现在的畜牧业都有太多的这种碳排放那对于环境不够友善，所以在种种的条件里面呢，我们其实在出口自然教育中心希望倡议这样的一个思考思维，从国际的角度来讨论我们对于饮食文化的一个反思。搭口教育中心表示，联合国牛农组织研究讲，人会当食的糖伫世界超过1900种，饲糖来食对环境的影响，佫比传统肉类较少。教育中心希望透过这个课程，改变大家的观念，嘛去认识国际上目前对食糖这个概念的发展。记者林慧婷，家己报道。